来自全国各地4000多名跑者，对着老师跳舞，为了明开始的比赛做好热身。市长黄伟哲也特别到场，为所有选手加油，希望大家都会当跑出健康，跑出幸福感。谢谢我们传统运动，我们达达 run 去年也有办那今年也谢谢你们，真的哇，现场超过10万人，比如侨会早板堂，真的是年度一大盛事哦。古都马拉哥差不多而已了达达还是达达 run 比较厉害。我们很希望大家跑出健康，跑出快乐，跑出幸福感。主办单位表示，因为疫情，路跑的活动有延期举办，但看到有遐尼侪热爱运动的朋友参加，真正足欢喜。今天也非常感谢全国的朋友将近有4500多人的选手一起来参加我们这一场的达达 Night Run 的活动因为疫情期间我们一再的延期配合疫情指挥中心的延期，那还是看到非常多跑者朋友的热情都没有减到一起来为选手大家一起来出发，充满了活力，充满了城市真的很棒达达 Night Run 夜跑派对分做5公里甲10公里2个组别，会场还会大兴准备补给品，还有 DJ 炒热气氛，种种的节目安排，也让每一位跑者享受到无同的路跑体验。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